前男友和现男友住在一个屋子是什么体验？房子没着落，先来男友这赞助一下。这不是我前任吗？我走错了。宝贝，你来了。哦，这位就是你女朋友。嗯，啊对了，她是我室友，过几天搬走了，你别介意啊。天哪，我的前男友和现男友是合租室友，我居然现在才知道。亲爱的，你帮我把行李放到房间吧。嗯，还是别让他知道比较好，不然他会崩溃的。我警告你，不许让他知道我们的事。哦，你求我。你不过话说你怎么短发了，刚才都差点没认出来你。你还是长发好看点。关你什么事啊，你别多嘴就行了。行李帮你放好了，先带你吃饭，你要不要一起？我还是别叫单身狗了吧，我们走。你们什么时候在一起的？你这么八卦干嘛？我知道我魅力很大，自己没忘掉我吧？不好意思，我早就不爱你了。哎，小心！请你注意分寸。你们